跟大表舅刚结婚的时候没有钱，去他们家。大表舅家是属于农村嘛，我们家亲戚都到那个县，我们家也是农村的，但是大家都到县城买了房子，从我们住的地方到县城有10公里的样子。我那时候就害怕下雨，一下雨我们俩的话身上都是淋湿。我们以前就是骑电瓶车过去的时候，他们从来就是不会说瞧不起我，到现在我搞好了之后，他更不会瞧不起我了，没有那么势利眼，还行。但是你要搞好了之后，那肯定就人家对你会比以前更加热情一点。但以前不好的时候，他也从来不会说瞧不起我，没有。然后我呢是跟我妈妈家这边亲戚来往，我是嫁出去的闺女，从我们老家的习俗来说的话，嫁出去的闺女是不需要给妈妈这边亲戚送礼的。我往年的话都拿的是80块钱的一瓶酒，两瓶酒160，再拿那个25块钱的一包烟，拿一条就是250一条。一家的话大概是按照500块钱的标准吧，500块钱的标准去来的。我家姨啊他们都说了，他说你别给我拿东西，只要你过得好就行，你来姨家离来舅家吃一顿饭我都高兴。我为什么要给他们送呢？我们离得很近。就是我讲句现实的话跟大家聊天啊，就大表嫂现在算是父母都不在的人，我没有自己的兄弟姐妹，我还有姨，我有2个舅4个姨，万一说哪一天我老公欺负我呢，或者我公公婆婆欺负我呢，我现在给他们的关系维持好了之后，万一我哪天被欺负，我一个电话过去了，他们能不管我吗？你说对不对？我要让你们知道我是有娘家人撑腰的，虽然我父母不在了，我没有兄弟姐妹，但是我是有舅舅的，我是有姨的，我是有人帮我撑腰的。